说只要一热起来，全身就热了。阿门。会不会啊？你有没有觉得啊？耳朵一热了，全身就热了。好，好，感谢主。我们今年呢，就是今天是最后年终了，是不是？对。啊，年终的话，我们要先导读个经节。阿门。我们博昌给我们打出来啊。我们现在导读一下啊。这一节经节呢，是心脏书里面最重要的经节。阿们。以弗所书三章16-17节，就是今天啊，这个礼拜啊，我们追求的信息里面的周六的这个经文。阿们。好了，我上有。阿们。我们等一下没关系啊，博昌他再弄了啊。阿们。我们来到主面前，第一个要享受主的话。阿们。好，来，我们一同来读来。愿他照着他荣耀的功夫，借着他的灵，用大能使你得以加强到里面的能力，使基督借着信安家在我们心里。好，两两导读下来，把他们。这个礼拜诚心追求的是主要保卫我们的心，我们是心必须要四方面啊，第一个要心软，第二个要心轻，第三个要心爱，第四个要心安，这几句都有。用大能使我们得以加强到里面的能力，这就是心软。心软，那个加强才能够进来到我们的里面的人里。是。然后呢，使基督借着信，啊，借着信，信就是接受，阿们，就是心轻，啊，当你心轻的时候呢，你就会信，阿们，心不轻的时候就不会信，就是刚硬的，啊，阿们，心就会。然后安家就是心安，啊。安家在我们啊，是不是啊？里面的人也借着信安家在我们心里啊。好，我们再导读一次来。愿他照着他荣耀的丰富，借着他的灵，用大能得以加强里面的人，使基督借着信安家在我们心里。好，两两祷告开始。主啊，感谢你。